打出一套死了。田中再次天地反，来了，来了，他来了。三个超必杀技连在一块儿了。嗯，东海凤凰战一批韩国的 BDR 就是八个月了。比赛现在是7-5啊，八个月刚才用了大魔狼拿了个一挑三啊，拿了个一挑三。看他大魔狼刚才有一点失误啊，不要慌。好，配合他，留他。有这个麦克版的天，地狱级的落。有双凤级，好像叫爱心级的双凤。欢迎你来，欢迎胡建豪表哥啊，天高人武功。来，老八又打一挑三吗？朋友们，大家觉得他能不能打出一挑三？弗朗福 counter 确认抽到一个，这周一个枪反用了，好吧，没有了枪反，这里八门五郎有点贪啊，有点贪，用这种大破战的招数，对，多点死。欢迎萌萌哒的小牛。起身凹了一个小飞翔龙眼舞，下轻的轻翔跳确认超必杀忍风超必杀技，那现在继续走起，给老八点个赞，老八欢迎广城十二少，欢迎大家。如果你想玩这游戏，兄弟，你可以点开咱们直播间购物袋，选择天上的摇杆，选择月光宝石啊，欢迎猪猪 HC 啊。猪猪 AZ 啊，你们来了，有空了，好久没看到你了。来，今天晚上就他两个，对，目前就他两个了。拿下了克里斯，这是一个好的开始啊！现在要面对他们不知火舞了。这次巴神把大猛狼放在，哎呦，空中蓝山做一个击空，空中蓝山，传说中的空中蓝山，欢迎天意啊，欢迎！六亲不认的步伐啊！欢迎龙骑士小杰，欢迎罗尼三千啊，欢迎大家来到咱们这边。欢迎红心啊！欢迎疯子，又是一个麦子版的超级大旋风，再追加头，嗯，漂亮！欢迎皮卡丘啊！欢迎大家回来咱们这个直播间捧场支持，大家晚上。如果说你是第一次来到咱们这个直播间的话，可以主播点击活动。目前的是八血一个2-1的局面，又是一个小野青鸟进版面再压制。我们得起身，对手跳 TD 压逆向成功，哇哦哇哦，还有机会，八十月这里对手不是暴气点，给老八点个赞可以吗，兄弟们，给他。还没有加入咱们粉丝团的朋友，那你可以加个团啊，可以卡上咱们的粉丝团。你想玩这游戏啊，你想玩这游戏，推荐大家点开咱们直播间下方的购物车啊，选择相应的摇杆，根据你的预算啊，欢迎猪猪侠，欢迎看一下。
在意跑赢。下马进行真正。对，摇杆是刚上架的，这摇杆质量非常靠谱，绝对靠谱。大魔狼马上，这是一个雀板。哦哟，不慌不慌，来了，机会来了。这里这个必杀旋风完全对大魔狼来说就是一个送死球位，大魔狼空中是确认出 Max 版的蓝之身，而且这里又进版面，这是打出一套死了。前中再次天地反，来了，来了，他来了。三个超必杀技连在一块儿了。嗯，回来咱们这个直播间，如果说你们不舒服的话，可以直接关注，好吧？没有加团朋友，你可以加个团，直接关注。大魔狼又打出一挑三吗？空中蓝山有没有再来一次？要不再来一次空中蓝山？比利在想，我应该跳还是应该？你看，刚说空中蓝山，马上一个小跳空中蓝山出来了。看来莉安娜也要去了。这个兄弟，为什么不换人物打？为什么要换人物打呢？因为这是他们的主力啊，你换别的人他赢不了啊，怎么办？你想赢啊，只能用你自己最能赢的人物来打呀，对吧？欢迎桃花岛藏宝啊，欢迎刘霸，欢迎龙骑士小弟啊，感谢第二季的情况。好，这场比赛大魔狼已经没有机会了，这时候直接一个黑头解决他大魔狼。目前还是八神月的一个领先优势，两管血面对对方的一个暴击的破格雷纳。哦西哦西吧，这个百合遮还是成功的把对方的枪反打出来了。再看后卫兵偷下盘，小跳起伏，老是确认一个天堂之眼超必杀技。那么接下来就是八十的一个表演时间了。